好，大家好，好，各位晚安。又要跟各位分享生活中有趣的小玩意儿。那这样今天同样夜已深哦。我不是故意要在这么晚啊做开箱影片这件事情哦，因为毕竟开箱影片也蛮耗精神的哦。只是最近呢太忙了啊，白天没有时间可以录影片哈。不过刚好这件商品呢也很适合在晚上做开箱啦啊，因为这件商品呢跟夜晚有很大的关系哦。好，待会大家知道。那这件的话一样也是 EDC Everyday Carry， 而且这件商品呢是很知名的 EDC。其实我们在一些 EDC 的论坛上面的话，很多人推这个小玩意儿哈，它功能性很强，体积很小，重量很轻，然后功能多样就算了，功能又强大。好，那我们赶快来把它打开跟各位分享。那我一样啊还是在网络上买的啦哈。那网络上买的话今天刚到货哈，刚到货。那我还是一样的哈，用我最习惯的 Listerman工具钳，然后来把这箱子打开哈。那这个商品呢，体积小小的哈，不过价格不便宜啊，不亲民呐。对，那不过它功能很强大哦，这实在是太厉害了哦，所以还是忍痛啊哈，把它带回家了哈。来，我们赶快来看看它的庐山真面目。哇，这个卖家他的盒子包装的蛮率性的哈，他是拿一个纸箱折叠起来的。好，没关系，来，这我们放旁边。那里面还有一个发泡纸。好，我们见到庐山真面目了哈。这个产品啊，它的牌子啊叫做 Roviva。Rovivyvon， 这听看起来像法文啊，我们是不是要把它叫做 Rovion？ 对不对？应该叫 Rovion 啊。那这个商品的话是一只手电筒啊。那我们看一下它后面的描述啊 ，The X 啊 Series is a mini keychain flashlight， with an excellent runtime for its size。And it's lightweight and high output up to 650 lumens, an ideal gear for everyday use. Good， 太好了，他什么意思？他说他很小啊，他是一个钥匙圈的手电筒啊。那他有绝佳的使用时间啊，跟亮度啊，对于他这样的体积来说的话，这都已经是非常了不起的事情了哈。对，那这个商品的话，它很特别哈，它有很多的同一个商品，但是它有很多个选项可以让我们选择在定制的时候啊，包含了它有主灯有副灯嘛，好，有侧灯。那主灯的话有两种主灯可以选择 ，two options。然后它的侧灯的话哈，有两个版本啊。那我很难得哈，在开箱的时候做了一个这样的笔记哈，这不是小抄了哈。这什么意思呢？因为它蛮复杂的哦，所以我不做这样子的话，给各位看一下的话，大家可能会不太懂我在做什么。那我就用这张讲义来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商品了哈。好，来，我们赶快把它打开哈。那其实我拿到这一个商品之前的话哈，小抄不是小抄啦，笔记早就做好了哈。那我网路上也看到其他人的开箱文啦，所以说也想要做一点跟其他人不太一样的开箱影片哈。那我们来给他一个第一印象哈，他这盒子其实做的还蛮有意思的哈，他旁边要先按住以后从下面推开哈，然后这个盒子上面有提到他几个特色，他写说 quick access， 所以说可能可以很快启动。是不是啊？对，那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看到，这边有写到哈，它叫 Aurora 系列啊，它型号是 A8X，
好，那我选的主灯啊，它有两种主灯可以选择哈。那第一个是 Creed SP 啊 Dash G3 啊，这是第一种主灯的选择。那主灯的话，因为这 LED 灯嘛，所以说它是一个 LED 的灯珠。那你可以选择两种牌子啊，第一个牌子是 Creed 啊，这是大牌子；第二个牌子是 Nichia 啊 ，Nichia 啊 219C Nichia 是日本的品牌哈。那其实这 Cree 跟 Nichia 这两个制作 LED 的大厂的话，他们两个之间是余量情节啦，有很多的手电筒，尤其是小手电筒，都是拿他们两家作为主灯的 option。那你可能 会觉得很奇怪，因为我们推一个商品啊，都有一个属性嘛，都有一个诉求嘛。那这个制造者的话，他自己选择一个主灯就好了，让 user 来选择的话，他的用意是什么？好，大家知道哈，我们这东西叫 EDC 哈。其实会玩 EDC 的人的话，他对于商品的话都会有一点想法了哈，也就是说都不是很好搞哈。那所以说，与其啊哈，我们推出一个商品啊哈，倒不如啊哈，就让那个 user 自己客制化啊，就算他不能客制化，至少要让他有选项。那这个 Cree 跟 Nichia 这两家的LED 的灯珠的话，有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啊，这两个品牌的话各有擅长。啊 ，Cree 这个品牌的话，它的特色就是啊，它用最小的功率的话，它可以推动最大的流明数，它可以推动最大的亮度。所以 Cree 这个品牌的话，它追求的是亮度。我们同样的一个电流功率的输出，它可以制造出最大的亮度出来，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发光的表面可能比较大比较大以后的话，它可以把电能转成最大的光能那这样转成最大光能的话，它有一个好处啦，就是它你选择它的话，它的亮度就比较亮，再者的话亮度比较亮的话都有一个好处啊，是什么？表示它电流啊的转换率很好，电流跟光能转换率很好，也就是那个手电筒比较不容易发烫，这是它的好处。那 Nichia 的好处是什么？那你想说Nichia 的话，它同样的功率电流只能够推动比较少的亮度，那这样子的话它不就输了吗？不是， Nichia 的强项是在衍射性衍射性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尤其是对手电筒来说因为我们用手电筒的话，当然很希望我们照出来的物体它既有亮度，然后呢又保留色彩这很重要我等一下会跟各位说明一下衍射性的重要性在什么地方，以及亮度其实没什么意义这个的话我后面会跟大家分享好，来，那我们就来看一下那我这次的话，我是选Nichia 219C 啦对，来，那这是我们看到它的这个 first sight impression 它是一个蛮小巧的啦就是你用手指头来比较，你就知道它有多小巧，非常小，它差不多跟一个成人的小指头一样大，当然我的小指头也比较小一点对，那它是这样，它的筒身是透明的这是一个碳酸什么的成分它可以让这个透光度做得很好穿透率很高，那你看它这个表面这个地方，它穿透率的话已经接近石英的等级了所以说那你想说为什么它想要用一个透明筒身？我们玩手电筒的话不是很在乎筒身的材质吗？钛金属啦，或是铜啊，这些都是一个很好的材质啊，对不对？那有的话还做到大马士革钢的筒身我们都要玩筒身，因为它既然这么小巧的话，它又是一个可以随身把玩的物件嘛所以说它的把玩性质也是很高。但是我们为什么要用塑胶的，用透明的？很简单啊，因为我它的筒身有功能筒身的功能就是侧灯嘛，我等一下会跟各位分享一下侧灯那它这个灯的话它有它马上按下去的时候，它会看到第一个，它就马上会到最大亮度。那因为我是选择 Nichia 219C 的版本，所以它最大亮度是456明，所以说现在我们看到456明我等一下会把灯关掉了
也就是我们今天是要做手电筒的开箱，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左边，左边的话以往我那个方向的话都会亮灯嘛，我先把那个灯关掉了，因为我等一下随时这边都要关掉灯，跟各位分享亮度。那我们等一下可能会抽一点时间到这个寒舍的庭院然后去走一趟了，实际的看用一下这一只手电筒。好，那好，它一按下去的话它是最大亮度，456米其实很不差了啦。好，那如果说是按两下的话，我们就启动主灯模式。主灯模式的时候的话，这是我们从最小亮度开始，这是两个流明，因为我是 Nichia 的版本，所以说是两个流明。如果说是 Cree 的版本的话，它是三个流明，这是最小。这个叫做月光模式，月光模式是一个很重要的模式在手电筒里面。对，因为我们在野外啊用到手电筒的时候，我们有很有可能会不知道有多久时间我们才能够从森林里面逃出来，所以说能够保持一个亮度而且可以有一个很长的持续时间的话，这是很重要的。第二个是说我们一个手电筒啊，往往要好用的话，除了最高亮度之外的话，一定要有一个好的最小亮度。因为我们有时候在露营的时候我们可能想要去洗手间，但是不想要惊动跟我们一起这个伙伴，所以说就会有一个最大最小亮度，是这样子。那第二级的话是15流明，我现在说的都是这个 Nichia 的版本的这个数据，第二级。那第三级的话已经到260流明，然后最大级的话到456米，其实这已经很够了。那它的 Nichia 的版本呢，设成是90公尺， Clear 版本的话设成是109公尺，哇，蛮亮的，刚才已经有闪到眼睛了。那这时候的话我们还是月光亮模式，然后呢15流明，那快速按两下，那或者说我们用长按一下它整个就关闭。好，这就是第一段主灯的模式。那这一个商品的话，它的电量有330毫安时，330毫安时不算大也不算小啦，勉强还可以。那防水防尘的话是 IP66 的话，其实它只能防波水啦，它其实不能掉到水里面的，所以说其实它这个防水防尘我觉得不是挺理想的， IP66 不是很好。那它侧灯的话就是有分两种版本的，我觉得它这个商品的话就是很特别，就这边它的侧灯的话也有分成两种版本。第一个版本是琥珀灯加红色闪烁红蓝闪烁，那第二个版本的话它是 UV 灯再加红灯再加白灯。那红灯可以让它很亮或者闪烁，白灯的话呢有8流明跟32流明两种亮度。那我这次我买的话我是用版本2，也就是说我是用 Nichia 219C 的主灯再加版本2 UV 再加红灯白灯。那另外一个版本的话它是琥珀灯再加红闪红蓝闪，它的特色是这里面只有琥珀灯有机会可以很亮，它的红灯没有办法很亮，红蓝闪也没有办法很亮，都是闪烁的。但是它琥珀灯的话有一个问题，它琥珀灯只能够17流明跟65流明。其实各位要知道，我刚刚有提到这个是 EDC 它的特色是什么，它必须要很多功能啊。我之所以要买一个非金属筒身的手电筒，我就是要它的侧灯。它的侧灯的话它可以代替露营灯啊，各位要知道它能够代替露营灯，所以说我们带出去的东西的话必须要一个物品身兼多职啊，就好像这一个 Lesserman 的工具钳一样嘛。 这是什么，这是工具箱，这不是工具钳，这就是一个工具箱了。对，所以说这就是 EDC 的一个最主要的精神，我们一个商品一定要好多功能的。所以说它主灯是当手电筒，那它的侧灯的话就是当这个露营灯，再加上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它的附件。它附件的话有一个 USB 的充电线，那这个其实蛮差的了哈。那有本说明书，那有保证卡，那这里面的话还有一个钥匙圈，一个钥匙圈跟一个这个是背夹。那这个夹子的话它可以有两个方向，我们这边看到身体它有卡榫嘛，
它有两个方向呢，好，都可以卡这个背夹，而且它有两个位置可以卡低一点，卡高一点。卡上背夹以后有什么好处？它可以啊，好，别在帽子上啊。来，我们别上去之后，啊，对不起，我们应该是要往这个方向装。好，我们把这个背夹重新取下来，好，往另外一个方向装背夹。好，装背夹之后的话，我拿一顶帽子来，这就是我们然后很常用到的棒球帽。夹在上面之后的话，它就可以代替什么？代替头灯啊。好，它就可以代替头灯了。好，它就是一个还不错的、还堪用的头灯。所以说它是不是一个手电筒？它代表了好几个功能。哈，第一个是头灯嘛，然后呢，它又可以当露营灯，又可以当手电筒。好，所以说一个物品有多用，这就是 EDC 的精神。再加上它很小，它重量只有13克，体积又小，又很好携带。所以说这就是最棒的 EDC。 其实它在我们 EDC 的这个论坛里面啊，或是全世界的 EDC 的讨论版里面的话，它都是举足轻重的角色哦。这个，那我把它背夹拿起来，我刚刚已经示范过如何用它来当做一个头灯。它的这个背夹的话有两项，有两个方向可以朝前朝后，因为它是可拆卸的嘛，对不对？对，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拿下来看一下要朝前或朝后。好，这个时候我们先把这个背夹剥掉哈，好，放到旁边去。所以说它又可以当露营灯，怎么当露营灯呢？我们按3下，按3下以后，它就进入了第三个模式哈。第三个模式的话是 UV 模式 ，UV 模式用在什么时候啊？用在哈，我们当然知道可以验钞票真假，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哈，像体液啊，或者是说一些血迹啊，哈，一些蛋白质啊，哈，生物基证哈的使用。这是 UV 啊，那在 UV 模式的话，第二下的话，我们就看到一个恒亮的红光。来，各位要知道哈，恒亮红光，来，我把这个灯啊哈关掉哈，把灯关掉。恒亮红光啊，它的功能是什么？各位要知道，恒亮红光啊哈，对于我们在夜间啊，或是说在生态研究上面的话，或者说生态的一个调查上啊哈，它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我们都知道看萤火虫要红光嘛，对不对？是怕惊扰到萤火虫。但事实上我们在野外啊用红光啊的目的是什么？第一个我们需要照明，第二个是红光它可以让我们人类的眼睛维持夜间视力。我们在森林里面啊，或者是说我们在一个荒郊野地的话，维持夜间视力是非常重要的哦。你可能会问我啊，你用白光就没有夜间视力吗？是的，没有错。白光的话，你就会丧失夜间视力，好，或者是损失夜间视力，这个叫夜盲。好，那夜盲的话会什么问题呢？就是你会对于手电筒有照到的位置的话，你会有光觉的视觉，但是你对于手电筒没有照到的地方的话，你是视觉是丧失的。所以说我们用红光的时候的话，它是让我们维持有亮度可以看，但是呢又可以保有夜间视觉。所以说让我们在光线没有照到的地方的话，我们还可以维持一定的视力，这是红光的一个重要功能。这就是为什么我没有选择版本一，因为版本一的红光都是闪烁的，它不能恒亮，不能恒亮的话它就不能够当作照明使用，它只能当作警示灯使用。所以说版本一的话，我们可以看到琥珀色、红闪、红蓝闪这样子的一个组合的话，其实它就是做警示灯用的。当然我不是说警示灯不是一个功能上的诉求，有些人他就是需要警示灯，但是对我来说的话，夜间照明啊，或者说我们在工作野外的时候的话，夜间视力的保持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按第二下的话，这个红色灯的话它也可以闪烁。它闪烁的话有两种闪烁方式，第一个是慢闪，那第二个呢是快闪，这两种闪烁方式。那所以说这样子的闪烁的话，它又可以做当做什么？我把灯打开哈。这样子的闪烁的话，它又可以代替那个我们在外面慢跑的时候或骑脚踏车的时候，可能会忘记带警示灯。在忘记带警示灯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很好的警示灯，我们就可以把它别在包包上，背后后背包上，或别在脚踏车上，它就可以当做警示灯来使用。所以说它是不是很 EDC 呢？是，对不对？然后这时候的话，我们再按第一下，它又回到 UV 的模式。我们在长按以后，把第二个模式关掉。第三个模式的话，进入什么呢？
进入了白光模式。白光模式的话，我刚好提到它有两种亮度。第一个亮度的话，这是八流明的。我们来看一下八流明的话，它的亮度大概是怎么样？八流明就是像这样子，我们可以做一个照明用。我们在野外的时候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个在帐篷里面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个小的阅读灯。哦，它已经可以达到阅读了。我们看看地图啦，写一下今天啦，在野外工作的心得啦，野外哈露营的一个心得啦，或者说我们新的发现，我们在野外调查的时候发现什么物种，好，在这边或者是记录时，然后要做一个修正修改，就可以用这一个八流明的模式。而且再者哈，各位要知道，我们有时候哈常常要出差，我们在出差的时候哈会怎么样？我们在住旅馆的时候哈都不会有小夜灯，这时候的话它就是一个小夜灯了哈。这个侧灯的白光的话，在八流明的情况的亮度下面，它可以维持十个小时。所以说啊，我们一觉好眠到天亮了以后的话，它都还是亮着的。好，所以说这是一个很棒的功能，它可以当阅读灯，又可以当这个小夜灯。那这时候的话，我们再按一下，它进入第二个亮度，是32流明的亮度，它亮度又更大了。那这个亮度的话可以干什么？这个亮度就可以做我们在露营的时候萤灯使用啊，我可以把它吊在帐篷的中央，它就是一个还不错的萤灯，而且它的光照的角度的话是360度的，你看它的正下方的话一样会有亮度，好，所以说它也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萤灯哈，这样子，所以说它是不是多功能？但是如果说好，我选，所以说好，这时候好，我们来第一个亮度八流明，第二个亮度32流明，32流明的时候可以持续六个小时。所以说这也是一个很好的萤灯了，是这样子。那我们再把电灯调亮。它如果说是版本另外一个版本的话，它的琥珀灯，你可能会讲琥珀灯它也可以当带恒亮17流明啊，是没有错。但是琥珀灯的话，它是很黄的黄色，它色温大概在 3000K 左右。其实我们用那么黄的黄光来看东西的话，时间久了不舒服啦。啊，那当然了，如果说是时间不要太久的话，有那种烛光的气氛嘛，感觉还蛮浪漫的。可是久了以后，其实很不舒服的。那第二个的话，琥珀灯的话，它只有17流明恒亮，然后呢，你调成65流明的时候，我说琥珀灯，然后版本一的情况下，好，版本一的情况下，它只有慢闪跟快闪。所以说，其实我们可以很明白知道，版本一的话，它几乎都是闪烁的，闪烁形式的，红蓝闪、红闪跟琥珀。好，所以说其实版本一的话它是要给你做警示灯用的，但是我对我来说的话 EDC 很重要，我希望它好多功能，所以说呢它 你说我们选的这个版本二啊，它没有办法闪烁嘛，可以啊，也可以闪烁啊，怎么会不能闪烁呢？好，我们刚刚不是有红灯闪烁吗？红灯快闪啊，这也是警示灯啊，所以说它可以做警示灯，好，它又可以做萤灯，但是版本一的话它就没有办法做萤灯了。好，然后呢再来是说我们在这个商品的话它是用 USB 充电的啦。好，然后它是 microUSB。microUSB 的充电方式。这样子。那有人会问我我们这房间的那个手电筒的话有些是装3号电池的啦。然后也有18650锂电啊，14500锂电，21700锂电，10400各种锂电，锂电有很小颗的，10400就蛮小颗的。我为什么不选择用那一些产品呢？一来是这些产品都不可能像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一颗这么小，它体积绝对不可能达到这么小。第二个是说，有人可能会问我，你一旦没电的时候的话，你装上了三号电池。你换了一颗18650电池，你换了一颗14500锂电池，你换了一颗10400锂电池，你就可以瞬间从 0% 的电量到 100% 电量啦。但是我觉得这个还是不方便，为什么？一来是三号电池，我们不可能在荒郊野外还能够找到便利商店买三号电池。那你想说你就多带几颗嘛，自己带啊。各位要知道，登山在山上的时候，一公克的重量就是一公克的重量，我们都在比东西轻的。等到你到了要登顶的时候身上多了那100公克就是你能不能登顶的关键了。那再者是说，我一直在强调，我需要的是 EDC。我们 EDC 的话，就是比
在户外好日常生活中比谁东西带的少功能带的多，所以说好你换一个3号电池的话其实是很不方便的。那18650啊14500的话也不方便，那你想说那你这个东西万一啊好用充电式的但是没电的怎么办，我们都会有那个行动电源，我们都会有行动电源，而且它可以即充即用嘛。各位要知道哈，现在行动电源的话它的技术都非常的好，它一个行动电源都越做越小，然后快充都越充越大 越快，所以说哈，我想象不到有任何一个需要我更换电池的可能性，这是没有必要，没有这种必要性。我只要哈接上了行动电源，它又可以即充即用的情况下，它就可以持续扮演银灯的角色，持续扮演它头灯的角色，持续扮演手电筒的角色了。只要它跟我本来就会携带的行动电源可以做搭配的情况的时候，我根本就没有更换电池的需要啊。再者，它充电非常快哈。它在60分钟的时候就可以充满所有的电量330毫安时、哦、所以说可以想象不到有这样的可能性、啊哦、我们在例如像我露营的时候的话、哦、快要没电的话我就把它充电了以后睡觉到天亮那就行了、哦、要不然的话就急充急用着，你用到天亮它其实也充好电了、哦、是这样子。来，那我们说明一下、哦欸、为什么我选择Nichia 219C、哦、为什么。第一个当然是颜色性啊，那各位要知道一件事情，来我跟各位示范一下颜色性。我们看到前面的话有那个红砖墙嘛，对不对啊？这是我房间的特色，还有一个绿色的货柜门。好，我把灯关掉哈。来，我们用手电筒哈。这是450流明，而且这个距离的话大概只有2.5公尺的距离，其实这亮度非常的亮。在这么高亮度的情况下的话，如果说你今天用的是 Cree 的这个 LED 的灯珠的时候的话，你看到的东西全部都是白色的，你是看不到任何颜色的。那当然如果说是我们把亮度调亮一点，调低一点，它的颜色性会再更好一些。好，就这样子。那你想说我们在野外的时候我们需要的是亮度啊，我们要颜色性干什么？没有，颜色性非常的重要啊、哦！颜色性非常重要。你有没有想过哈、啊？你在野外的时候，如果看到一条蛇从你前面走过去，但是你没办法分清它的颜色的时候，这是一件多么危险的事情！颜色性是非常重要的、哦、尤其在森林里面。再者哈、啊，我们有时候在日常生活里面的时候，有可能哈、啊，会在晚上的时候掉东西，我们必须要拿着手电筒啊，在野外找东西，或在公园的草地上找东西。找一张信用卡也好，找一串钥匙也好，你没有这个颜色性的时候，你有可能会东西找不到哦。啊，再者的话哈，我们讲一下亮度啦。你这个商品的话，就是 Cree 跟 Nichia 这两个在选择嘛。Cree 代表的是亮度，你说亮度有没有用啊？其实在我眼里哈，任何一只手电筒的亮度都是没有意义的，最大亮度都没有意义。为什么你知道吗？你知道吗哈？LED 灯它是会发热的，而且很热哦，非常热。你使用一下子的话，它就热到你拿不住。再加上啊，它这个手电筒，任何一只手电筒都是，不只是它。为了要保护光学元件，或者说里面电路元件的稳定，或者是说安全性，所以说哈，在最高亮度啊哈，1.5分钟，不是1.5小时哦，是1.5分钟，也就是90秒之后哦，它自动就会降载成130流明或是100流明左右。好，所以说我这边有看到电量650流明450流明，好，它在 1.5 分钟之后自动就会降成100流明左右。400流明的时候也是 1.5 分钟之后自动降成100流明，450流明260流明1分钟之后降成100流明。那我问你，如果1分半钟之后90秒之后全部都降成100流明的话，那650流明有意义吗？没有意义啊，这是一个没有意义的数字。所以说哈，这就是我们的哈，在买手电筒的时候的一个迷思啊，一个很有趣的迷思。大家都会被这个650的这个数字给迷惑，但事实上它是一个没有意义的数字，因为这个数字的存在只有 1.5 分钟的意义，90秒的意义。90秒之后的话，650这个优势就不见了。但是颜色性呢，
尼奇亚的颜色性呢，它是高达90以上哦，也就是说它的颜色性的话几乎要跟太阳光一模一样啊。所以说哈，你看呢，这个相形之下的话哈，尼奇亚它的特性呢哈就展现出来了啊，是这样子。那再加上哈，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啊，我们的眼睛呢、啊，你我的眼睛呢、啊、的瞳孔啊，都是一个可调光圈的光圈系统。也就是说，你今天你弄得很亮也好，它其实没有什么意义的。我们眼睛很快就会适应它。好，所以而且再来是说哈，我们的视觉啊。我们视觉哈、啊，亮度跟视觉哈、啊、的关系的话，它是成对数关系。啊，对数关系意思是什么呢？假设你有四倍的那个亮度，但是在我们眼睛的察觉度来说的话，它只有两倍的差异而已。也就是说哈、啊，我们一面的去追求啊哈高流明啊，其实对我们的眼睛是没有什么多大感觉的。而且哈、啊，我必须跟各位说一件事情嘛。650跟450的话，回到我刚刚说的，我们的视觉是一个跟亮度啊成对数关系的话，650的流明跟450流明，我在想眼睛是几乎看不出来的，但是颜色性眼睛绝对看得出来。这就是为什么我选择 Nichia 219C 在流明跟颜色性之间，我选择颜色性的关系的缘故。然后各位要知道 Cree 的高流明跟尼奇亚的高颜色性，这两个、啊、LED 的这个光珠的选择的话、啊、在很多很多的手电筒上面都是这两个选项，80%的人都是选择颜色性哦。我们的话在对于手电筒如果有些了解的朋友们的话，应该会听过 CPF 手电筒论坛，这是在全世界非常大的手电筒论坛，在里面有做过无数次 Cree 跟 Nichia 的选择。因为每个人呢要买手电筒的时候可以选择主灯的时候就会上来问一次，所以说他们会累积大量的这样的问题。我告诉你，我还没有看过 Cree 赢过的。好，全部的选择都是一面倒向 Nichia， 而且这倒还是绝对性的领先。 Nichia 都是在80%以上的建议都是 Nichia， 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流明其实没什么意义啊。好了，今天的话在室内课啊，我们就说明到此。接下来的话我们到室外去，我们实际看一下它有在户外的话是什么感觉。我们到楼下庭院里面跟各位继续分享。来，稍后见。